这是一期关于视频声音处理的教学视频，我准备用一个视频来解决大家碰到的绝大多数问题。用的软件分别是 P2 和 AU。我用 AU 处理声音，主要是因为 AU 和 P2 同属 Adobe 旗下产品，因此有更多的兼容性。AU 有着和 P2 相似的操作习惯。如果你已经入门 P2， 那使用 AU 你分分钟入门。Action， 大家好，郭小迪是个小编导。我们都知道，一个高质量的影片必要条件是有精良的画面和优质的声音。但是在做节目的初期，我们的录音设备可能包括小耳机、大耳机、入门级麦克风、入门级小蜜蜂、相机自带麦克风。这些设备虽然能够帮助我们进行声音的录入，但是在录入声音完之后，问题就接踵而来。首当其冲的就是声噪，而这段声音就是没有经过任何处理的声音。大家可以听到明显的噪音，然后这个很影响观众老爷的观看体验。第二个问题就是单声道问题，顾名思义就是在观看你视频的时候，如果是外放没有任何问题，但是一戴上耳机就只有一个耳机能听到声音，这个时候就会给观众老爷一个错觉，是自己耳机坏了还是自己耳朵坏了，然后这个也很影响观众老爷的观看体验。第三个问题就是在人声和 BGM 之间没有一个很和谐的关系。在视频里面加 BGM 是提升观看体验的常用手段，但是往往事与愿违。有的小伙伴明明加了 BGM， 但是为了能够更好的突出人声，往往把 BGM 调得很低。在视频做好之后，上传完之后，发现视频只能听到人声， BGM 却一点都听不到，然后就开始调大 BGM， 结果发现 BGM 完全掩盖了人声，也就是大家现在听到的样子。接下来我们就分别通过 P2 和 AU 来解决声噪问题、单声道问题以及人声和 BGM 和谐共存的问题。我们首先打开 P2， 然后点击文件，导入一段素材，然后把它拖到时间轨上面。然后我们首先来听一下这段素材的缺陷。如果大家喜欢郭小迪的话，就关注一下郭小迪吧。好，我们发现这段素材它的音频有两个缺陷。第一个缺陷就是它的噪音特别大，第二个就是说它只有左耳能听到，右耳完全听不到。那我们先来解决只有左耳能听到的这个问题。然后我们选择音频，选择右键，选择音频声道，然后在这边点对勾，然后按 Enter 点击确定。然后我们现在再来听一下，并点赞一下郭小迪，你的鼓励就是我不断创作的动力。好，我们现在发现已经两个耳朵都能听到它的声音了。接下来的话，我们就进行去噪的处理。首先的话，我们是点击右键，然后在 AU 中编辑剪辑。在这里首先跟大家说一下，就是说大家首先得安装 AU 这个软件，然后的话就是必须得是装同一个版本的，这样的话它会更稳定，然后兼容性也更高。好，现在我们点击确定。好，现在我们发现那段音频已经导入到 AU 里面了。然后现在我们怎么办呢？现在我们首先来听一下它噪音的部分有哪些。如果大家好，前面一开始就是一段噪音，我们先把它选出，然后按 Ctrl+Shift 加 P 键，然后调出效果建造栏。然后的话，我们选择捕捉噪声样本，就是我们刚才宽选的这一部分，然后点击选择完整文件，然后点击应用。我们现在来听一遍。如果大家喜欢郭小迪的话，好，现在我们发现的话，它还是有噪音，然后我们再执行第二次。我们再来听一下。如果大家喜欢，我们现在发现还是有噪音，然后的话我们再看看其他噪音的地方。假如说这段它就是一个噪音，还是再执行一次。如果大家喜欢郭小迪的话，我们现在发现它的声音已经比较干净了。这个时候我们该怎么办呢？我们点击 Ctrl+S 把这个保存一下。我们再打开 P2。如果大家喜欢郭小迪的话，就关注一下郭小迪吧，并点赞一下郭小迪。好，现在我们发现那个 P2 已经同步了 AU 里面的处理，这就是我用 AU 剪辑音频的一个最主要的原因，就是因为它们的兼容性。
好，现在的话我们加一段 BGM 来试一下，还是先导入一段 BGM， 然后把它拖到音频轨2上面，然后我们给它进行一下简单的剪辑。如果大家喜欢郭小迪的话，就关注一下郭小迪吧，并点赞一下郭小迪。好，现在我们发现一个什么问题呢？就是人的声音也大，然后 BGM 的声音也大，这个时候我们该怎么处理呢？首先我们先选住人说话的这个音频轨道，然后选择这边的对话，然后选择平衡的男生，如果是女生的话就选平衡的女生。然后我们为什么要用预设呢？因为它预设的话一般都是能够解决普遍存在的问题，然后这就是它预设存在的意义。然后我们现在来听一下。如果大家喜欢郭小迪的话，就关注一下郭小迪吧。我们发现人声的部分已经处理的比较好了，但是它的 BGM 声音还是特别大。然后现在我们还是选住它的 BGM， 然后选择音乐，然后这边预设里面选择平衡的背景音乐。然后现在来听一下，并点赞一下郭小迪，你的鼓励就是。如果大家喜欢郭小迪的话，就关注一下郭小迪。好，现在我们发现那个 BGM 和人声已经比较和谐的存在在这个视频里面了。然后这个时候的话，我们就进行微调就可以了。虽然软件能帮助我们解决一些问题，但是一些优秀的习惯也能帮助我们改善音频的质量。比如关掉空调、关闭窗户。如果跟郭小迪一样，家里周围的环境比较嘈杂，也尽量要找一些安静的地方。这样虽然我们前期的音频不是很优质，但是通过后期的处理也能得到比较不错的效果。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。如果大家喜欢郭小迪的话，就点赞关注一下吧，也可以把视频分享给其他小伙伴。你的鼓励就是我不断创作的动力，谢谢大家。我们这期的节目就到这里，下期节目见，拜拜。